真的太酷了！拆红魔刚刚发布的红魔10S Pro 加，它延续了红魔家族式 DNA 刀锋透明设计，纯平的后盖加炫彩 RGB 灯，真的太酷了。机身正面是一片京东方 Q9 加第7代无孔隐藏镜头的全面屏，黑边非常窄。涛哥来拆开看一下，全新的涡轮增压风扇御风3.0，后置3摄与上一代相同，电池升级成7500毫安双电芯电池，支持120瓦快充，3.5毫米有线耳机接口，对游戏手机很重要。看下主板，红魔使用了复合液态金属2.0直触 CPU 的方案，搭载骁龙8至尊领先版处理器，双1115K 大体积扬声器，0916X 轴震动马达，超薄屏下指纹。通过拆机发现，红魔10S Pro 加是红魔游戏手机的超频性能版，处理器、电池散热都带来了升级，强大的性能竟然还支持 PC 模拟器玩 PC 游戏，简直倒反天罡。如果你喜欢游戏手机，618开始了，喜欢红魔产品的可以去看看。